今天是10月13日，周日，欢迎大家来到做空中国。今天我们还是继续聊中国股市。相信广大网友们最近的心情还是被 A 股上上下下牵动着。在经历过上周二令人失望的发改委新闻发布会之后， A 股大跌。周六财政部的新闻发布会又都是空话套话，没有实质性内容和具体刺激规模，给刚刚牛起来的 A 股又泼了盆冷水。华尔街日报是这么评价财政部的发布会：全球经济中最受关注的问题莫过于中国政府究竟将投入几千亿美元来刺激步履蹒跚的经济。下一个问题是，其中有多少会流向消费者？上周六，在备受期待的中国财政部新闻发布会上，主持会议的财政部长蓝佛安没有给出这两个问题的详细答案。由于蓝佛安在这两个问题上的沉默，在经历了多年来最为震荡的交易之后，周一开盘时，中国内地和香港股市基本原地踏步。香港交易时段早盘，基准沪深300指数上涨 0.1%， 香港恒生指数跌 2%。 大家可以看到， A 股就是个政策市，可做的分析不多。所以今天我综合看到的信息来谈谈自己对 A 股后市的感觉。当然不严谨，网友们姑妄听之，看看有没有道理。相信大家都想问的一个问题是， A 股后市怎么走？经历大跌之后，又没有新的政策出炉，是牛死了还是牛回头？先抛结论出来吧。我是觉得牛虽然奄奄一息吧，但还没死。理由有这么几点。第一，这一轮习近平还是想搞个牛市出来的，这个很重要。因为习近平要是不想搞，那 A 股也就没什么政策，没政策 A 股就是滩死水。可以看到，这轮牛市就是习近平启动的。大家可以回忆一下，本来股民们对 A 股都没什么期待，是9月24日潘功胜出来点火。9月26日，习近平有亲自指挥政治局会议，鼓吹牛市。虽说后面发改委和财政部的新闻发布会搞砸了，但接下来习主席还是安排了更多的政策发布会来呵护牛市。所以我感觉习主席还是想要牛市继续下去。我猜他只是太抠门，想花小钱办大事。看着 A 股起来了，就想着是不是后面的钱可以省了。光动嘴皮子不花钱。第二，虽然 A 股疯牛涨了一波，但还是在一个很低的点位。上证指数现在才3200点，相对牛市起点2800点，也就涨了10几个百分比。所以股市情绪可能是，又能跌到哪里去呢？那很多资金现在可能只是在观望，等着习大大出新的政策。第三， A 股前段时间的疯牛虽然短吧，但动静还是不小，把股市情绪挑动得很热，也吸引了很多的关注。情绪没那么快消散，关注意味着资金。很多海外投行重新把目光聚焦到 A 股，这是多少年都没有出现的事了。我相信外资也是在持币观望中。A 股说到底还是得靠外资才能炒起来。说这么多，搞得我像是做多中国一样。说实话，我希望 A 股涨起来，因为涨起来才好做空。中国经济基本面摆在那，涨得越多，跌得越狠。
所以还是得提醒中国的网友，牛市是还没死，但还是要警惕风险。第一， A 股牛短熊长，这个我们说过很多遍。第二，刚才提到很多资金在关注 A 股，但基本上所有的资金想的都是投机，想的都是赚一波疯牛的钱就跑。散户们这么想，外资也这么想，这就导致这个击鼓传花的游戏更加危险。第三，习近平还是最大的不确定性。现在习大大可能是一门心思想把牛市搞起来，可别忘了，他可是出了名的烂尾地，万一他又半途而废，那就把股民们坑里面了。第四， A 股的走势还取决于美联储降息的节奏。美联储降息的节奏将直接影响全球资金的流向，也将限制中国的政策空间。A 股这个牛市的一个重要背景就是美联储启动了降息，所以 A 股股民还得时刻紧盯着美联储， A 股还是得看美联储的脸色。总结一下，我对 A 股后市的建议是，谨慎参与做多，随时准备做空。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捧场，祝大家在股市里顺风顺水。您的反馈对这个频道非常重要，欢迎评论，并请转发和订阅。